美国在圣诞节对尼日利亚西北部的 IS 发动进攻，此次行动呢，由美军非洲司令部执行，并与尼日利亚政府协调完成。尼日利亚政府呢，在这场行动中提供了情报支持。该地区的伊斯兰国组织呀，长期对平民发动袭击，造成了大量的人员伤亡，尤其是针对基督徒的群体，造成了严重的生存威胁。前几个月，有尼日利亚的基督徒公开喊话，让美国救救他们，就是此时。当时特朗普就发过推特，称如果呀他们不停止屠杀基督徒，就会有地狱等着他们。这不，地狱就来了。伊斯兰国萨赫勒省，简称 ISSP， 在2024年到2025年持续扩张。原来呢，主要是袭击军警，现在已经开始转向袭击平民了。2025年针对平民的袭击占比升至了 89%。在尼日利亚的博尔诺州12月24日发生了清真寺爆炸案，造成了5死35伤。这也成为了美国打击尼日利亚国内恐怖组织的导火索之一。美国国防部声明呀，此次空袭是应尼日利亚政府要求，对伊斯兰国西非省的目标进行精准打击。这几年呀，法国从自己原来非洲的控制区啊逐渐撤了出来，而俄罗斯呢，反倒通过马里、布里纳法索、尼日尔这些国家呢进行安全的合作，还有经济的投资。在非洲呢，影响力是迅速扩大。所以老美呢，一方面为了遏制俄罗斯在非洲的发展，一方面呢，也要填补法国退出后的战略真空，必须要建立自己的军事网络。这是美国重返西非的重要一环。圣诞节当晚行动呢，既利用了恐怖组织节日期间的凶械，也向区域盟友与对手传递了美国强有力的快速干预能力，填补战略空白，遏制俄罗斯，同时呢又打击了恐怖组织。这一石三鸟的买卖啊，老美是肯定不会错过的。